人上的年纪就怕骨头出问题，特别是骨质疏松，对于老年人的健康甚至是生命来说是一大威胁。因此满满的长辈挤满中山区德和里民活动中心礼堂，排队做骨质密度的检测。检测完之后，五个人为一组，拿着检测数据单直接到旁边求教骨科专业医师相关骨质疏松的问题。这是由基隆市议员张炳君特地结合主办的民间著名医学事业集团以及三军总医院基隆分院，并且在立委蔡适应服务处以及德和里里长曾胜维协办下，在中山区德和里民活动中心礼堂为长辈们举办保命防跌义诊活动。所以炳君今天特别跟我们的三军总医院，然后还有尼可医学机构，还有乐活人生共同来去举办我们保命防跌骨质疏松症义诊的活动，就是希望让所有的长者或者是中年的都可以更加的重视他自己骨头的状况，因为现在其实是预防胜过于治疗，我们要等，不要等到真的发病了之后然后才去重视，往往都是来不及。所以我们特别邀请了我们孙医师今天来到德和里民会堂，就是希望来去做一个义诊的活动，也让更多人去了解骨头对自己身体的重要性。尤其为什么会在德和里举办呢？因为其实他这边人口数大概有7000多人，但65岁的长者占了1110位左右，所以其实他的老年的人口比例算是比较高。所以我们先从德和里这边开始办起，未来也会持续办第二场、第三场，甚至于第四场，然后在各里来去举办。也希望让我们中山区的这些长者，甚至我们基隆市所有的长者，更加的可以去重视自己的身体健康状况。从源源不绝挤进会场等待检测的长辈人潮，就可以了解这项骨质疏松检测义诊活动多么受到长辈的重视和欢迎。保命防跌做健康，保命防跌做健康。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